这边是嘉陵江的那个嘉陵江大桥，那边还有那个什么金融中心在那一块，兄弟们。哇，这可以哦，这种上来的手法，还是第一次看到。那么这样子一包，大家可以看一下，用这个上面的肉。 撒点辣椒面，撒点酱油，再撒点盐巴，放在上面，给它再配点那个葱油的那个蒜菜，然后你把手一放，你把手一放，这个样嘛，放在里面去晒。兄弟们。 今天给大家来一个重庆最好看的景点的位置，在这里来吃烤肉。这一家烤肉啊，我们从这里找过去，有柳暗花明的又一村的感觉，兄弟们。 不要小瞧现在这个地方的这个风景，给大家待会儿给大家看，你就知道了。这个地方来到这个地方，绝对是一个网红的打卡点。在下午就开始，已经5点钟左右就开始排很多的队了。看到没有？从这个位置往外望。 大家可以看得到非常好的风景，前面就是朝天门，已经来了很多人了，已经来了很多客人。这里甚至有一些都来自国外的一些朋友都来了。 我们现在已经有位置了，在楼下，可以给大家可以暂时的，现在给大家看一下现在外面的这个情况吧。我们的位置已经选好了。啊，来了，吃着烤肉，看着朝天门，那个是嘉陵江的。 跟我们这里感觉不一样哎。是的，是一个地方的，现在就是这个角度。给我打个招呼。这是我们重庆的本地美女。来重庆这些地方玩的话，一定要找他们这种本地人生活在一起的，你才能够找到好的地方。我们现在还没有等日落开始了。 大家可以看见，往后望一下，顺着这个山，摆着很多一种外面的一种牌子。你要在还没到6点钟，现在还是还没太阳下山的话，绿绿树树的来了很多人了，已经开始了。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景观，大家下山的时候有灯光会最好看的时候就开始出现。 而且我们再点烤肉，在这里吃的，看着风景，在这里乘凉也是非常好的一个选择。不知道他这里什么好吃的，他这里位置好像有扫码点餐的。我们刚刚点了一些套餐，有肉了，烤肉嘛，今天。重庆的日落还是很美的。我知道，我昨天晚上就住在来福士。
今天晚上我想住那边就算了，来我知道你。这一个地方能够把整个重庆的美景，朝你们这里的美景都看好。这一条江是嘉陵江的一个大桥。兄弟们，你看看有多少人在这里来拍照打卡。你拍一个不行了，拍一个吧，拍一个嘛，合个影吧。人已经坐满了，这里的人已经坐满起来了，为的就是在这里来打个卡。这个地方是个谈恋爱的好地方，他们都已经开始吃了。我刚刚到上面去看了一下，我那个调料在这里，要不要先搞点调料？那这搞点调料吧。人已经满了，兄弟们。从这里看应该估计视线更高一些。这是一个打卡的好地方。还可以喝茶，也很不错的一个选择。地标性的建筑就在这里，这边是嘉陵江，这边是嘉陵江的那个嘉陵江大桥，那边还有那个什么金融中心的那一块，兄弟们。来重庆的话是来这些地方来打卡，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人住的特别的多。从这个平台可以往外望的时候，能够看到这一块外围的江景，简直是美得很呐！这种日落的时光也是非常短暂的，这欣赏到的话，是我们非常好的一个运气。I taught her how to leave. 菜来了。哎。哦，他上菜是这么上的，一个大盆子啊，一个大盆呐。哇，这可以哦，这种上菜的手法，还是第一次看到。你看来了。Like her hand holding mine. Now I'm left here with the pain from her I love you goodbye. Though it hurts to watch my whole world become the woman she would be. The thing that I forgot would set her free. I taught her how to leave. 过来都是吃美食、看美景、尝美酒、来打卡。你看大家都举着相机往外望了，现在这个太阳已经开始下山了。配上一些音乐就可以了，一个很完整的视频。所有的重庆人间烟火。Watch my baby girl become the woman she would be. The thing that I forgot would set her free.
I taught her 这样 how 可 to 以包， live. 那你可以看一下，炸地辣椒面，沾点酱油，再沾点盐巴，放上面。我觉得再配一点他们重庆这里的这种酸菜，然后你把手一放，用手一挖，这么一来，往嘴里面一塞，高美味，高美味，当然没有红米，那里还有红米好看。 Hear that two-tone humming, headed out to the highway. I should have seen it coming through the years left in the dust. But after all the lessons learned, it would end the both of us. There's a first for everything, like a hand holding mine. Now I'm left here with the pain from her I love you goodbye. And though it hurts to watch my whole world become the woman she would be, the thing that I forgot would set her free. I taught her how to leave. Summer, man, it feels like yesterday when she was looking out that window on the bus to second grade. The first step she'd ever take, the first cut from a heartbreak. Been through it all, but now it's time to go our separate ways. There's a first for everything, like her hand holding mine. Now I'm left here with the pain from her I love you goodbye. And though it hurts to watch my whole world become the woman she would be, the thing that I forgot would set her free. I taught her how to leave.走吧，我们下去吧。往那边，你拿不动我的吧？拿得动。拿不动啊。 There's a first for everything. 兄弟们，咱们吃完饭就往下面走了，往山下走了。重庆就是这么多楼梯，这么踏步。慢点，再给大家看一眼。 下去的人也很多，因为大家都是在这里看，吃饭打完卡就下去了。这些地方也是在拍照打卡的，你看，挺好的。哦，这个地方也好看。 你要拍哪一个？ After all the lessons learned, it would end